哎呀，又回到我们温馨的小家了。还得是这儿啊！哎呀，今天我们三个又回到了这里。推拉，一二三。你不要装尸来呀！你要穿上吧，咱这播出还是有一定播出尺度的。啊，我不行。他是一个新围球，我拿就脱了。不是，我本来寻为了配合他俩，你俩都穿的民族。你想脱你就脱，但你对想脱你就脱。能，这尺度可以接受吗？可以。但你别一边开始，一俩开始跨嚓一下，对，整的像放开了似的。恶心吗？你这挺民族，够用的。那行，来吧，开始吧。好，一二三。喝经典鲜牛奶，听经一二三。等会儿啊，哥，你得练20遍不？下次咱也别练了，哥哥。来啊，一二三。喝经典鲜牛奶，听鲜活好故事。这里是由含有3.8克鲜活乳蛋白、1.8倍鲜活营养的经典冷藏鲜牛奶独家冠名的650电视台。来了来了来了。那么随着我们650 Radio 的全新升级，我们也源源不断地推出了很多节目，是的，满足大家对我们650的一些新的要求。所以接下来呢，就为大家正式推出我们650的主打新闻节目。哎，叫什么名字呢？接下来就是今天的650新闻所谓文。是的，为了庆祝这个650新闻所谓文播出，咱们干个杯吧。好，来，想一块儿去了。干杯。因为现在是650 TV 嘛，我觉得还是需要用一些比较视频化的手法去呈现，应该挺新颖的。反正我们自己在车上聊的还挺开心。哎呀，咱这650升级成电视台了，咋办呢？对，这还得电台，因为咱650到后期确实摆烂了，这回咱们得重整一下了，必须得整一个比春晚还硬的节目。李月琴牵头啊，这事交给你了。那得是啥呀？按照旺台的指示呢，就是咱们这一季，每一期就是黄金眼。哦，1818。对。但是呢，由于我们这个桃花坞没有那么多事儿，就靠咱们编。在此特聘袅袅为650文学策划。哎呀呀呀呀！也就是说你不是那个正式650策划，编剧顾问，编剧顾问，临时顾问，很符合影视圈真实的编剧地位。咱们是先写好剧本，让这些演员们进行表演。女主角就是任敏，对。我觉得650我很有信心，因为我们汪台真的无论是从领导力还是个人魅力上都非常的出众，所以要相信自己的领导。来给我唱歌。哎呦，先给我写，必须得有爆梗炸梗。行，桃花加注桃花坞大数据。是不是那种好就拍我，然后说我这没，然后镜头直接摇过去然后再摇回来呢？摇过去再摇回来，是吧？就其实就一镜就可以了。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，我们就一镜。来吧，搞吧。我们其实就是想拍一些看似毫无联系，但其实能够把桃花坞最近发生的一系列事情都给包含在里边的事情，比如说捡羊粪，比如说我们池塘里的蝌蚪。哎，好多蝌蚪哎！哇，皇帝打篮球。哎，注意啊，哥们们注意啊！安静啊！安静，主要是靠演员自己，我就是尊重演员的自由，就你自己找感觉。黑格尔哥哥，亚里士多德，就他其实是一个很荒诞的一个场景，但是我们把真实发生的事放在这里边，就会使这个东西充满趣味性，然后让大家在这里边发现，哎，原来我干了这些事，原来我在去做这些事情。你们几个这个才华，我就完全就是，完全就没有。弟弟有台词吗？咱确认。没有台词。好，台词那就有另外的朋友。你这摄影师能转？你懂红包吗？这摄影你怎么还笑场呢？你们这剧组不行啊！好一条，王老师，辛苦，辛苦，王老师，最后一条，
我们需要你帮我们拍摄个东西。你放下你的捕鱼，你就下去。钓不到鱼怎么办？钓不到鱼，我们给你加半个小时时间。哥，你那个死亡角都带你扛住了，谢谢你啊！开始啊！白天不劳动，晚上睡不着，你让他们给别人送饭试试。OK OK， 好，那一个小时。行，辛苦江姐。我觉得这短片拍得很好，成果我也很满意，但是确实消耗太多的精力，尤其是雪琴的。我们昨天晚上凌晨3点，雪琴还在改那个短片。咱说就雪琴在这工作吧，你俩是没有，我在这里拆航模陪雪琴工作。我是画画陪雪琴。那我也找点事陪雪琴。主要是我也不会操作，这玩意儿我也不懂。来，我指导雪琴。哎呦我的妈呀，你看哥来，把手给我这么弄。哎呀我想要个耳机。天山草。你喜欢我在这吗？喜欢。那就行。我要在这你还不喜欢，那我就不在这儿。不可能，那怎么可能呢？哥哥，我不喜欢你这样。这个场景太荒唐了，这个场景。怎么才能就我现在跳不过来了？究竟得往前跳点儿。我就加空镜吧。嗯。挺团结，反正该说不说。这个短片效果还是非常非常好的，我觉得大家期待就完事儿了。好的，欢迎大家来到今天的60新闻所谓文。那同时呢，我们也将在今天开放我们的热线电话以及联系方式。如果你身边有有趣的事情，或者你自己有一些疑惑的事情，想要知道真相的事情，都可以打电话给我们。是的，我们会以最真的态度、最专业的角度去帮你解决你身边的好问题。是的，嗯。那接下来呢，最近我们就接到了一个听众朋友的来信。是的，这位听众呢是一位姓任的女士。哦，哎妈，是我们那个。她打来电话说呢，最近自己情绪不太好，生活中遇到了一些解决不了的苦恼。然后希望我们能帮帮她，给她解答一下。那我们来跟随前方记者去看一下，到底发生了什么呢？请看，650电视台，来了，看一下我们的650电台，大电视。现在我身后的呢就是任女士，让我们一起来看看这边究竟发生了什么样子的一个情况。我们也在这里，哥，好了，任女士，别跑，任女士，您跑什么呢？脚麻了。大家好，这位就是任女士啊，任女士可以自我介绍一下吗？先。大家好，我是一名科学家。科学家，您是什么领域的呢？蝌蚪学。那为什么不叫蚪学家？你还采访不？可以告诉一下最近究竟发生什么事情了吗？我家池塘门口有一个池塘。我家池塘门口有一个池塘，里边有许多蝌蚪。他们最近心情不好，导致我也有一些悲伤逆流成河。哎，我的天哪！我们电视机前朋友们都很想知道这里究竟发生什么样的事情。那你问问这些蝌蚪吧。他们说最近睡眠不好，一到晚上就有巨响，已经有一些蝌蚪甚至对变成青蛙都已经有些抗拒了。那请问一下，他们有没有发生一些伤亡情况呢？没有，但是悲伤是比死亡更可怕的事情。就任女士反映的问题，记者多方走访，了解到任女士的邻居也发现了异常现象。
六零电视台，六零电视台。现在记者所在的位置呢，就是桃花坞的羊圈啊。那我们在我身边呢，这边呢就是羊圈的农场主，让我们来采访他一下。女士你好，女士你好。哎，给你采访，等你自己往那边走啊。记者都不动坑了，我一看呢。哎。我这次前来呢，是因为这个最近湖畔里面的蝌蚪，他们的睡眠质量受到了严重的影响，所以来请问一下您最近有没有看到一些什么怪事，或者您知不知道这个他们失眠的原因？哎呦，你要说这怪事儿吧，我家还真有，我家羊都不拉屎，现在不拉屎，偷屎，严重吗？这个情况？哎呀。就这么说吧，就我家这些30头羊啊，平时一天最起码得有20斤羊屎，现在一颗都看不着。啊，一颗都看不着。一颗都没有。那是原来没有发生过这种情况。原来从来没有啊，就也是最近。但我估计吧就是说好像是最近这地球引力有所变化啊，跟我家羊整便秘了。对。啊，怎么能得出这个判断呢？就我平时就爱好这个，总看。爱好天文。对对对对对。引力方面，是是是，好，谢谢您。那我们调查好了也会给您一个反馈。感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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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谢谢谢谢。小敖是这个里头很典型的，老认真了。为了解这一问题，我台采访了相关专家。最近啊。这个中子星自转的这个角度呀，它大概是快了大概45飞，然后导致了这个仙女星系啊与这个银河星系它俩的这个碰撞呀，它这个风确实没办法啊，影响收声啊。最后呀，就导致这个太阳星系啊，太阳星系这个太阳呀，它这个黑子呀，它活动频繁，这个太阳黑子呀，它活动一频繁，导致了月球，它这个对地球的这个吸引力啊，它大大的加强。那大大的加强了，可能就造成了你之前说的那种羊拉不出屎的效果。最后来一个胯下果仁，应该是这样。正好露出来，这还反应上了。你说这蝌蚪到底咋回事儿啊？真，龙哥演出了一种很无语的感觉。龙哥演可好了，这记者，感觉你采访一群精神病。蝌蚪听到巨响而睡不着觉。是一个存在主义的问题。来了，哥，你来了。你听到的巨响是客观存在的巨响，还是你脑海中的巨响？今天的你拥有了昨天的记忆，你和昨天的你是同一个人吗？人不能两次踏进同一条河流。那么蝌蚪可以两次听到同样的巨响吗？哎，哎，吓人！做噩梦这得。这个问题我们找了最专业的人回答。最根本的问题是水能传导声音。你看我做了这么多年桃花坞，为什么没有听到不好的声音？是因为我们节目没有水分，而蝌蚪生活在水里，所以要解决蝌蚪的睡眠问题，把水抽干就可以了。在本期节目最后，我们来听听蝌蚪怎么说。以上就是650根据蝌蚪事件做的全面的调查。那么这个蝌蚪失眠事件究竟是什么原因呢？如果大家有任何的线索都欢迎致电我们。好的，以上就是650新闻所未闻为大家所带来的全部报道。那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拜拜。结束了。结束之后就有一种成就感的感觉。这是第一个就已经这么好了，我可以给100分，挺成功，怎么样？行吗？非常遗憾的告诉你们，现在收视率很低，观众大部分都离开了。可是这没有问题啊。那你问问这些蝌蚪吧。
他们说最近睡眠不好，一到晚上就有巨响，已经有一些蝌蚪甚至对变成青蛙都已经。这个风确实没办法影响收声啊。我先把那声关了，反正全在这看这个，还不如把桌子收了。这很好看的屋长，这是我们桃花坞的明星节目。说实话，这都是我们家的明星。你失去了我的信任，小朋友。不是，你不愿意看我们家人吗？不愿意。我每期都看，忠实粉丝。他一边的化妆。你说的稍微更走心一点点，我会更相信你的。我真的生你气了，屋长。嗯，他们用心拍的我知道，但至于在那儿他们在说什么我听不太见，作为观众好像稍微观感不是那么的好。我没有听到，仔细听到他们在说什么，在我在弄饭。不懂。前面散步。现在吗？现在天气很好啊。好呀。不看六五零了。去散步，去散步吗，娘娘？好呀。哎呀，走吧，就是付出有点达不到那个收获，咱们有点枯竭了，咱得换一个了。对，一会儿咱们再开会聊吧，这是。感觉我们已经，我感觉我们有点干涸了，就是很难有一些新的东西，新的刺激。其实大家相对来说还是挺，肯定有不太满意的地方，肯定是心里会不舒服。感觉我们慢慢的进入了一些瓶颈。对于六零未来，我也是表示一个堪忧。起早贪黑的付出没有换来相对等的回报，在突破舒适圈的过程中，失败是常态，跌倒一万次，扑空一万次，也倔强一万次。迷茫的时候，不如先慢下来，等风吹散前路的雾。一不小心就陷入到六零的舒适区里，很难突破了。累，哪累？身心俱疲。哦，月亮，好好看，它在山上，而且就露出一半来。怪不得人家说那个想家看月亮。嗯呐，真是。因为它太柔和了，太温和了这个光。而且你会想到，你就不管你在哪个角落，你都看得到它。山里面的月亮格外好看，而且那天十五特别圆。月亮这个东西，它平等的对待着每一个人，本身这种平等就会让人平静。那一天就我俩在外面看见那个月亮，你又觉得好像月亮偏袒了，所以很快乐。哎，这是我这几天最愉快的时刻，是吧？还是自然能给人带来力量。你在生活里哪一份觉得很幸福、很开心呢？有吗？我最近的啊，很幸福、很开心的时刻啊。他太吵了，能不能让他晚上晚点再来？他的嗓子一开，感觉说不出来这种话了。我有点说出来了。你咋搁这干啥呢？挺吓人。你瞅瞅，你瞅这人多烦人！你一来氛围都变了，一下变得快乐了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我这不爱跟你俩说话。放啊，放吧。哎呀，徐正一来月亮都没了。哎呦我天！我不想放给他看。我走，我马上就走。不是，你以为谁愿意看俩放风筝啊？我俩怕给你齁着，我俩磕死你，把我磕死吧，我真想磕死。来辣，你拿着，我拿着，你放吧，盛哥哥。哎呀，哎，你俩这一段啊，就像咱们过年靠大油靠出来的似的。我俩感觉还行呀。你没看过一个，哎，雪琴，你给大家讲讲那个追风筝的人。我不讲。为你千千万万遍。对 ，All for you。
Sorry. 啥？啥？你说啥？啥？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Thousands upon thousands。哎呦我的妈呀！对不起，我没有嘲笑你的意思，就挺好笑的。但是，那玩意儿是不是吧？千万，是，嗯，这行，这下吃上劲儿了。兄弟，哎呀，可算成功了！那看 ，all is for you。啥？只为了你。Only 啥呀？啊、，Only for you. Only for you. OK. Only for you. 哎呀妈，你压根吧，你压根我回躺着去。不行，没你我怎么办？钳子，没你我怎么活呀？跟剩子呗。剩子去哪儿了？剩子搁那呢。完了！哎呀妈，收手吧，阿胜。收线吧，今天放够了，走吧，辣，走吧，回家吧，回家吧，外边也挺冷的。那我就先回去。人生就是一场不断破圈的游戏，有的人一直躺在舒适圈，有的人困在了恐惧圈，有的人早已进入了自在圈。主动跳入学习圈的650，能否突破自我，顺利蜕变呢？